Hello， 咪咪丽，李子婷，你好，我是杰哥。马上是你19岁的生日了，祝你生日快乐！也希望你能有更多好的歌曲，好好保护你的嗓子。上次很遗憾，成都演唱会没有见到你，但是未来希望你，我们有更多的见面啊！希望来演唱会，也希望你有自己更多个人好的歌曲，未来开更大的演唱会。加油 ！Hello， 子婷，我是克群，我要祝你19岁生日快乐。19岁，我觉得是个太酷的年纪了。我希望在你这个最梦幻的年纪里面，能够在你的音乐的花园里面勇敢的追梦，做你自己，然后不断的唱出好听的歌给大家，不断的做最棒的李子婷，生日快乐！嗨，咪咪 ，Happy Birthday！ 新的一岁要顺顺利利。然后我也不太会说什么花言巧语，反正就是你有开心还有不开心，你都可以过来找我，让我们一起分享。反正都在北京，我们有时间就见面嘛，对吧？然后我也特别开心能在101这个节目可以认识到你。其实说这个好客气，哈哈。反正新的一岁要开心，开心最重要。Love you. Hi, Mimi. I want to wish you a happy birthday, 生日快乐 and I hope you have a really good day. And I miss you. And I love you. Happy birthday. Hello, Mimi. 祝你生日快乐。一直说你是我们团里边唯一的女孩子，所以以后有什么困难一定要跟我说，大哥罩你哦。生日快乐。Happy birthday.生日快乐，子婷，咪咪丽，我们组合里面唯一一个女孩子。好啦，反正就是觉得说你的生日到了，要给你一个特别不一样的生日，然后希望之后的生日都有我们的陪伴，永远 forever， 生日快乐。给你很多的香吻。Hello， 咪咪丽，生日快乐！然后祝你越来越美丽，然后唱歌越来越好，加油 ！Hello， 咪咪，这里是大娟。然后听说你马上就要满19岁了，然后希望你在未来的日子里唱歌可以越来越好听，然后走向更大的舞台，然后我会向你学习的，一起冲冲冲 ！Hi， 咪咪丽，子婷。今天是你生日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心想事成，然后天天开心，然后无论发生什么我都在，然后有需要呢尽管找我，然后今年我也要找你学唱歌，你不要拒绝我哦。 Happy birthday， 生日快乐，苏珊万哥妹妹丽，这个是我偷偷学的，就是也没有交学费，不知道标不标准。然后今天呢，是我们可爱的乖巧的妹妹咪咪丽的生日，生日快乐！希望是今年新的一年，新的一岁，咪咪丽可以，每天都开开心心的。然后也不用说快高长大，因为我咪咪丽已经很漂亮了，身材很棒了。咪咪丽在新的一年一定对健健康康，开心啊！有什么事情可以跟我说，我在。Hello， 咪咪，生日快乐！我们全团唯一的妹妹，真的，平时其实大多数时间都是看你在跟家里人打电话，其实挺心疼你的，因为在异国他乡肯定特别思念自己的家人。但是呢，想说其实你也可以多多依靠我们这些哥哥们，我们也会多多帮助你，然后。希望你，19岁了，然后以后每天都能天天开心，然后想的事情都可以成真，加油哦，朝着自己的梦想前进吧，爱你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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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Hello， 咪咪丽丽子婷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那祝福的话我就说泰文吧，好吧。ขอให้มิมมีความสุขมากๆนะวันเกิดปีนี้ก็คิดอะไรขอให้สมหวัง
มีเรื่องไม่สบายใจก็บอกพี่ได้ถึงแม้ว่าพี่อาจจะช่วยอะไรไม่ได้แต่ก็เป็นคนรับฟังให้มิได้นะจ๊ะมีความสุขมากร่างกายแข็งแรงไม่เป็นไข้ไม่เป็นหวัดติดต่อไปแล้วก็ขอให้ได้กลับบ้านเร็วๆเอาละเชิญค่ะละสันนี่ไอเนียวHello， 咪咪李子婷，生日快乐呀！祝你在新的一年里开心快乐，然后健健康康，然后工作顺利，咱们哥哥带你走起来。亲爱的咪咪里李子婷同学。祝你生日快乐，恭喜你又小一岁啦。我怕我说太快你就听不懂，所以呢我慢慢说。还记得我们在飞机上聊天吗？以后如果想聊天想吐槽了也可以找我哦。我们团唯一的女孩子，以后请继续保持，爱你。Hello， 咪咪莉李子婷，我是邓典。Happy birthday！ 虽然只能隔着镜头跟你说生日快乐，但是我的祝福还是必须得传达到的。然后，新的一年，包括我在你的生日呢，希望你可以成为全世界最好的歌手，因为你唱歌比我好听，所以说你要保护好自己的嗓子，而且你也比我美丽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花样一新的姬一彤。祝小师姐李子婷19岁生日快乐，希望你以后在歌手的路上能越来越努力，争取实现自己的目标，加油。嗨子婷，我是子谦，今天是你的生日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希望中国的美食美景还有美人都可以陪你走过更长的岁月，新的一年也要走花路呀。Happy birthday to Mimi, happy birthday to Mimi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Mimi. สุขสันต์วันเกิดนะครับ Mimi. ดีใจที่ได้เจอน้องนะครับเพราะว่าตอนประกวดก็คอยเชียร์อยู่ตลอดนะครับจงมันบ้าชื่อความรับ Mimi. 很高兴能见到你，因为你在比赛的时候我也有为你加油。那祝你不管在泰国或是中国都能红红火火，然后也会一直为你加油，期待你的新作品，生日快乐。